第一天正式开张了。然后呢，这个 HOHO LAND 呢是一个圣诞市集这样的感觉，我们集齐了很多很多马来西亚的本地创作品牌，然后大家一起在这边来举办一个 event 这样的感觉，把这样的感觉。然后呢，这一次的 event 呢是由我们三个品牌一起合作的，就是Nimia The Sis Club 跟 Dum Dum。当我出这个影片的时候呢，应该是已经没有了这个版子的时候。如果真的是成绩那些很好的话，我期待应该会有下一集吧。然后现在我带你们去看看里面有什么东西。哟，你看是我的蛋糕，这是什么口味的？草莓味。Oh my God, 还是你要自己选？耶、yeah, ，来，我们第一站先去零零 K。这个就是我在KL 就认识啊，然后我从此回不去啊。这个最好吃的蛋糕店，还有常有做给你的蛋糕。对，那时候常有做给我的周年纪念日蛋糕，就是这一家，是我做给你的，好不好？哦、根本 exactly 是他做给我的，不是他做给我。Oh my god， 超可爱。那时候这个是limited edition 的，是不是？对 ，Christmas 的。耶、yeah, ！而且你不只是卖蛋糕不好吃嘛？对对对，还有一些 keychain。我们在老板娘面前试吃。好 ，Oh no！ 哇哈！啊！嗯嗯，好好吃啊！有滑到那个味道哦。哦，省一点，省一点。你知道它是唯一一家只有吃你家 cream 的嘞？真的吗？不吃其他 cream 哦，我很怕吃到 cream 味啊。很感动，很感动，有没有很像 ice cream 的那一种？好吃。然后我们这次呢，在的 HOHO LAND 的地点呢，就是在 Central Depot 这边，真的很大很舒服，很适合做那些 event 啊这样子的东西。第一站去吃东西，有点对不起一下，应该要介绍自己的 booth 才对。赞，这个就是 Dimia 的 booth 了，很可爱，是不是？这些设计呢，是由我跟素贞一起去想的，然后颜色搭配啊，全部都是他来弄，我就大概给他一些 idea 这样子。好看，Dimia的 logo 很 cute 啊，我的宝贝啊，这是我的宝贝。然后这个 booth 的那些主要印刷、跟这个招牌呢，还有整个 booth 的安装呢，都是我们找 VK Plus 制作的，因为他们有10年的经验了，所以我们很相信他们。给你们看里面之外呢，我再给你们看外面，外面真的很不一样。这个就是我们外面的 part 了。有我们的 The Comfortable You， 还有一个手拿着捧花的。假如你们有购买到 Dimia 的东西啦，然后exactly你们会收到一个信贴，那信贴上面呢会有一个像类似恐龙进入花园这样的感觉，就是想要大家可以进入到 Dimia 世界，所以整个概念呢就是恐龙进入带你们进入到花花世界这样子啦。我现在身上穿的呢就是 The HOHO LAND 的 Cool Tee， 看到吗？看到是谁 ？TNT， 这是制作的整个 Cool Tee。然后呢，我想要搭配这个来做我的装饰，你看。最可爱是不是？然后这里是我们Dimia的小东西，哎，帮我们 promote 一下啊，这样就看你们呀、啊。好好好，就这样子的。谢谢啊。Dimia，恐龙。我买这个。在我后面有人呢，好。你好，喵喵叫。OK 好。恐龙，喵喵叫。喵喵喵。很好，喜欢这种。哎，你们也要，你们也要。恐龙，喵喵叫。喵。给大家看看什么叫 content creator。我们这边来来来，有超过10个 IG 要经营，包括 HOHO LAND 很多东西，一个人有2个啊，就是什么10个。耶，看到吗？ content creator。有我的吗？谢谢。哦，先到底发现我们的。耶、yeah, ，拿到了 Central Depot 的 Grief， 然后呢，我们这个地方举办的呢，也是在 Central Depot 举办的，然后它还有一个新的 Event Place 在 Central Pavilion， 所、以各位如果你们想要办 Event 啊，还是怎么样的，你都可以去我们下面的 Description 有一个 Link， 你们去那边了解一下详情就可以了哦。这地方真的很棒，你看。又凉，不会感觉很闷热那一种的，超爽。这里绝对是一个很好办 event 的地方。耶、yeah, ，我的 Dennis 陪我逛。OK， 我们现在呢要一站一站的去我们朋友的 house。第一站，是，这就是他们整个 booth 的那个布置，超好看。Oh my god， 这边还有一个昨天没有的看到的东西，超可爱。
手绘的吧。然后呢，这个是他们这一次的那个 Christmas gift box， 有 candle 啊、口罩啊这些。我们要去下一站吗？耶、yeah. ！我们从头的地方走耶！ Yeah. 来到头头的地方哦，可以抢吃。Yes， 有免费的东西吃。耶、yeah, ！我来到了当当。我们来这里呢，可以偷吃又偷喝，超爽。有要什么？穿这个 Nachos。Nachos。哦，来吧，哇、哦，好酷、哦！我可以要一个一粒一粒宝宝吗 ？Thank you。哦，好好吃哦，这样厉害了。对，然后把人家弄引擎给宝。你要什么？你要 strawberry 还是要 strawberry jasmine？ 要 mix strawberry jasmine。好 ，mix 给你。对。哦。哦。拜拜。不会，刚刚好哎，是有啤酒味啊，因为它是自然发酵的东西，康普茶其实是自然发酵，有点像酵素这样子。我要吃的，我要吃冰，然后我也想要吃原味。我跟大家讲，这个很夸张，他们一开卖我就买了两罐。然后我两天不到我就把这个当当吃完了。嗯。来人偏吃偏喝，还要去下一站了。对啊，这里有雪碧的嘎渣，我来偷东西了。你要偷什么？我要偷嘎渣。偷吧。不付钱啊！拜拜。拜拜。哦，对不起，我抛弃了你。孩子。我偷了。可以可以，你直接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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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直接拿。请不要在我们公司卖太多，不喜欢这样。避。来拿不了，来拿不了，反正都卖不出，我不。对，一二三，对，哈哈哈哈哈哈，我是很忙啊，你客气一点的，也没有人可以知道他的叫声是什么，也没有人懂。天哪，我终于等到老板娘到嘞！什么事情？怎么那么匆忙？因为拿货，是不是卖太夸张了？没有啦，一定是有，没有因为有一部分货翻车。啊，我们的小小档口， yeah. 我们这里呢是卖女孩子的内在美。哎，我有买，这真的很好穿。这个吗？对，这个要不要跟我拿？还跟我买？他们没有送我，我们还不认识。需要你跟我讲 ，OK？ Yes, 我一定送你的。这个也很好用，真的，真的，这个、超方便带出门的这个东西。然后这个也是我们家的，可爱，这个，对，这个也是女孩子必备用的，这个、它是垫睫毛的，然后让你的睫毛持久。悄悄，看一下有没有？我们来特写一下，有啦。然后我跟你们讲，超幸运的，我们的其中一个就是素贞。他赢到了我们 first class 的 giveaway， 所以我们现在要去 redeem 我们的 voucher， 耶、yeah! ！然后这个 first class 呢，是我们的 HoHoLand 主要的 media 啦，我们要 redeem 我们的 giveaway first class。而且我跟大家讲， first class 超级大方啊，他直接送出每个人200块的 voucher。Oh my god！ 你们看，超值得的。200块，而且这是 for 所有 booth 的，然后这个呢是 for game booth 玩的，超大方的，200块就这样子送出来，我们谢谢 first class。 各位，我要给你们介绍我最爱的 idea， 我的 Emily。 我每次呢的指甲都在这边弄的，但是我这一个月没有弄指甲，很可怕。现在想要直接弄一个，可以吗，老板娘？没问题。可以去做销售，这样子应该会引来很多顾客。我们看看等一下的状况如何。哎呦，被抓包了！各位，我刚刚在这边花钱啊，没事的。来到这个地方就是有点可怕的，你知道吗？大家都会一直来诱惑你。可是我现在啊，不是，
我们要 support other 嘛，然后大家就会来 support 我们。大家来 support 我们啊！啊，对。我这个是行销策略。OK。OK， 各位学好啊，就是哦，我们在外面呢，就是要先 support 大家，然后他们可能有那个机会来 support 自己，是不是？对。谢谢。I mean support other. 因为这是手做的，你知道吗？手做的温度不一样，对不对？那我们看下一个画面会怎样，各位，待会见。手温度已经加到四升了，到现在又。那我们午餐没有吃东西，所以我们想说，好，借这个机会。检讨一下，第一单吧，第一单吧 ，OK。我终于等到你了，我来你的档口，都一直没来你的档口，至少五六次找你都不在。这是苏珊的 vlog 吗？来，欢迎来到我们的 Reggie。Oh my god， 竟然有这个东西！这个招牌就是 decoration 而已哦。Oh, decoration。但是我们今天也可以有 sample。我平常不敢喝太奶的东西，但这个 OK， 也不会觉得它怪怪的巧克力味。对。但是这个我是配 oat milk 给他，不然你会觉得奇怪吗？哦， oat milk 来的，不一样的口感。好喝哎，喝多一点，再来一杯。对啊对啊。OK， 除了我们的这个 Regis 呢，我们这里还有 Aqua Blue， 这个是我们的美肤沐浴净水器哦。哎，这个很香，我推荐大家这个，这个好闻哎，我喜欢这个 green tea， 我觉得我们有一个异曲同工之处，我们的包装都很烧钱。来，哎，这个很好看。哇，它是鹿子哦，100分，讲真的，巧克力工厂欢迎，真的是很厉害，非常的精致。这个才多少钱？我记得是188而已，什么东西？非常的优惠，对，188，你不需要288，不需要388，只需要188，太值得了，买它，去我们的官网才能领券，买它。什么？哦！哇！简单！简单 ！Oh my god！ 一分钟两秒！我真的，怎么你赶到我了？你刚刚经过我一轮的。对，我看到你。哎呀，这是有东西的。我不是这么肤浅的人，我是要做有东西的东西。OK， 这个是手机壳，然后它是。可以这样子抵债嘛，然后我是女生嘛，我爱美嘛，然后我就要镜子啊，是不是镜子 OK， 然后 CY Production， 你看我把它放在心上，我们是摄影团队，我们是 CY Production， 恐龙是什么？低喵嘛，是不是低喵嘛，然后呢我的小名叫蛋嘛，就蛋，然后呢花花呢，就是因为低喵有花花这样的元素嘛，所以我的心都一直在工作的。是做给我们还是你自己用？自己用的，因为我用的话，大家就会看到它嘛，是不是？啊，你看，哎，我这个色也是，你看，是低喵的颜色来，我上次低喵的颜色来弄的，我在上班，各位。还在玩吗？没有，我的心都是在工作，我的心就算花钱都在工作，你懂什么？来留步留步，啊？老板被你报告一下。没有，哎，来，有故事的。讲故事，因为我们我觉得我们今天最少去了十一个店买了没？等一下我还没有付钱，好，我现在付钱喽，是在来花钱，哇，这边赚这边花，早上买了，你觉得这种媳妇可以要吗？这个是不可以，应该的，应该的，哇，哇，两个大姐。就这样的咯，忙的时候就是在后面偷偷吃东西咯。刚刚那个喜剧演员嘛，是便当是这样子的啦。然后你没有觉得很奇怪没？什么东西奇怪？我蹲在这里，然后蹲在椅子上。不是，这世界一点都不奇怪啊。很好意思哦。这个就是男女平等啊，我们就提倡男女平等的人啊。各位，我认为你叫我坐下来，然后现在叫我的钱。我没有叫你坐下椅子过。有，他刚讲我去后面吃。后面是我们叫你坐下来。有了。有人坐下来没？后面围的位置在这里吗？好恐怖的！耶，现在呢就是要来表演了。今天的表演嘉宾呢有 Trippy 啊，有 Cypher 啊，有 Clay Production， 还有 DJ Perry Kwan， 还有 Shawnee，Yes， 没有错。我们现在去看表演了 ，Let's go。大家好，大家好。OK， 我也是吴。
徒步变成你们的 host 啦，今天啊，能不能是 founder of the whole land？已经很厉害了，你我不会 backflip 哎 ，ready 啊，啊你放先生，你 ready 啊？今天是我们的 HOHO LAND 的第二天呀，今天的节目有很丰富了，我们有 K-pop dance 啊，然后有一些很多的 workshop， 等一下呢 K-pop 就要开始了，把他们现在在彩排，但是呢我今天要抓一个人，因为他平常都在抓我，现在我今天要抓他。请问你在做什么啊？请问你在做什么啊？你在这里做什么？我们要抓你们脚，你教我的。他已经是 pro 了啊，听到吗？所以你们今天会在这里的，为什么你今天在？要支持支持支持，我们要支持，他们才会支持我们，对不对？哦、你是为什么狗逼我讲话的？对，我们零零我的 workshop， 耶！然后呢，这次的奖品米黛西跟 DJI， 这个肌肉真的是超级好，你们一定要 try 看肌肉。没有，来，你要吼吼吼，来，三二一，你吼吼吼，吼吼吼 ，Merry Christmas。请问这边有 dry shampoo 吗？ dry shampoo 没有，可是我没有洗身体的。我现在很需要 hair spray 有吗？ hair spray 昨天还卖掉啊， hair spray 真的假的？可恶！我现在剪了这头发，我的头发还是往外飞。哎，情侣，你要我表达？你好像买不到这衣服了，他们很多人问买不到了。现在我们的 T 恤已经绝版了。我们的朋友们还是很努力的在做 vlogging 吗？哎，你真的做的比较好，可以做恐龙，可以、okay、吗？然后这边在做吗？我是在做嘞。对、yeah, ，我们现在要吃我们早餐，来这边就是可以解决你的三餐。Oh my god！ 哎，很多酱啊你们。好吃，我天啊 ！Oh my god， 我们点心的好了，要准备我们当我们的家庭厨师啊！加油加油！来订票的朋友免费拿，谢谢我们陈董消费1190，谢谢我们的陈董1190，那个零什么时候加的 ？VIP 单笔消费最高得奖者，耶！1 2 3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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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
很累耶，我那个 capo 我就要死掉了，真的。因为有人在 workshop 嘛，我就只可以自拍咯。有人在做蛋糕嘛，我就自己录影咯。谁在做蛋糕啊？敢讲？小心小心小心！我你看我你看我你看！小心小心！快看！快看！快看！
关系。不准不准不准，太靠近，不会靠近。今天闽南有没有在？所以闽南有来给你们吃的。Oh my god！ 哎，讲完再去做 action。我肚子饿了。带给我们吃的什么来着？大福。哦，大福。好饿啊！刚刚飞过来这边，这个状况怎么样 ？Oh my god！ 幸福，看班的朋友真幸福。各位，我们时间带来我们的秋奈要开始了，我们现在去看表演吧 ，Let's go！休闲的还是可以穿到的，像我这样子我就穿得非常休闲，然后我 even 我的鞋子也是很简单的一个 sneaker 而已，就是一个西装是不被局限于任何穿搭跟方式，就算你在那么这样的天气也是可以穿到的。 OK 呀，今天有很多活动一样，现在呢已经有小孩子在比赛填色了，然后呢等下晚上也是会有很多很多的活动啦。我想要买项链，我今天忘记带项链了。走，我们去逛街。哎，这个好看哎 ！Oh my god， 这个都是你自己做的吗？哇，自己做的，又长得那么帅，应该要支持对不对？哦，这个也好好看哦。Nice。OK， 这很好看啊，手工的耶，而且是玻璃。升级为裁判啊，因为为什么？哦，彤彤到是吗？因为其他两个人没有到。我希望不要什么 cue 我们上去讲话，拜托啊。对于彩色的部分呢，还是会看东西美不美的。OK。两位裁判来了。来了，我们就是要做这么正重大人，我们现在要选开 Kylie contest 的 top three。出炉了，成绩已经出炉了。One, two, three. One, two. 谢谢这三位小朋友们，长大后也要喜欢我们哦，救命！哦，这是更小，是小朋友们。Oh my god， 这样这个很棒耶！第二名，第三名，这个是唱传小文，整个孙悟空呀。很有
颜色也蛮接近的，颜色很难调，不简单，不简单，是啊，很难调，因为我做过 gay 啊，所以我知道 gay 很难。天哪，这用了两天的时间弄哎，就是上面那个，哎、这个需要很难，是不是？相当于我做 gay。2 hours 啊，还 3 hours 啊，用了吃饭的时间弄的，但是他没有老师啊，所以这样算蛮厉害一些、这个等你教我啊。好，我等，等下我教你。Oh my god， 谢谢你，真的，我要讲100次谢谢你，太有心了吧。很喜欢。哇，你有特别的喝卡，是你的卡。Yes， 我们今天要走了，拜拜。Good job， 李妙。Good job， Good job， 长永书生。Good job， See you， 拜拜。拜拜。好，去看足球啊，各位。赞，来支持我们的耶！耶、yeah, ，我们今天第三天就正式结束了，然后就开始时间过超级无敌快的，啊，好感人 ，Oh my God， 关灯了。大家，我们真的是要结束了。各位，我们三天的好好练体苗这边已经结束啦，耶！谢谢各位的努力。然后呢，我们希望真的有在下一次可以再跟大家见面这样子啦。明年见，可能我们还有多一次。好，可能啊，可能。可能 ，OK。